欢迎收看时代电影大世界，今天为你带来精彩视频。周深可以驾驭多种曲风，能够把每一首新歌或是翻唱歌曲唱出仿佛原本应有的模样，还是周深唱功与唱商的完美体现。人们所认为的理所当然，也正是对周深歌唱实力的肯定。起风了，起风了，原唱是买辣椒也用劝，很多人都曾翻唱过这首歌。周深版唱出的是种不舍，吴青峰版唱出的是正值青春，林俊杰唱的是昨日遗憾。更喜欢哪一版要看个人的心境了。当然了，小编最爱的就是周深的这个版本。周深的嗓音天赋真好，唱出了少年人无拘无束、无牵无挂的无畏热情，深深的少年音色，清澈空灵，温暖治愈，特别干净纯粹，特别自然真诚，所有的感情都是发自肺腑的，以诚待人，以情动人。他对待人生态度积极洒脱，总是温柔而感恩地看待着这个美好的世界。对我来说，这是一首画面感很强烈的歌，听了会起鸡皮疙瘩的那种。他描绘的是一个有风的下午，在澄蓝天空的映衬下，大海的蓝更深邃一些，海浪随风翻涌，过滤了记忆的泥沙，我们对未来的盼望飘扬远航。原来温柔真的是可以驱逐一切暗淡，照亮所有的黑暗。周深用最轻柔的歌声，在无数个看似平淡无奇的夜里，温柔着人们心底最柔软的角落，用缠绵的旋律诉说着跌宕的故事。而漠然的黑夜里，因为一段清浅的曲调而彻夜难眠。牛仔很忙，这首歌的原唱是周杰伦。这首歌优美的旋律、花彩的前奏、丰满的和声，加上周深天籁般的嗓音，蓦然间深深地抓住了我的心。深深唱牛仔很忙时分饰四角，太强了。独唱歌曲牛仔很忙愣是被演绎成了大合唱，嗓子里到底住了多少个人可以这么无缝切换。首先，全能是有区域的，在科学、体育等领域，周深当然不能全算全能，但是在歌手这个领域，周深就是全能。周深用达拉蹦吧、牛仔很忙等歌曲证明了没有周深不能驾驭的歌曲，所以周深就是全能。其次，实力这一点毋庸置疑，周深已经用一个又一个精彩的舞台、一首又一首优美的歌曲、一个又一个的奖项证明了他实力超群。天籁歌者周深每一次的舞台都给我们带来了很不一样的惊喜与感动，周深就是人间的天使，来抚慰世人受伤的心灵。雪落下的声音，2019年6月6日，深深在半夏的纪念北京大学生影像展会上演唱了歌曲《雪落下的声音》。周深演唱的《雪落下的声音》，再听几次都沉醉其中呀。他干净纯粹的声音，开口便被吸引。他的声音像是在传递他独特的温暖。这首歌传达的情感从心底渲染出来，像忽然间弥漫天地的飞雪，不知何时而起，却瞬间占满心田。这种感染力完全无法抗拒，听歌的人内心千柔百转，激荡而充盈，一字一词又是那么清晰，似乎在漫天苍茫之中能听到每片雪花的形状，看到每片雪花的惆怅。雪落下的声音太具有辨识度的声音了，周深与生俱来的女声感清亮细密而且多变，她的模仿塑造能力在歌手的经典现场达拉蹦吧里就很能体现。雪落下的声音是一首很温柔深情的歌，正适合深深的细腻，开口贵的嗓音特质总能给人惊喜。烟花易冷，周深翻唱周杰伦经典曲目《烟花易冷》，两个版本各有各的特点，原唱是清冷克制，意境深远，翻唱是大气唯美，飘渺清丽，各具特点，别样好听。那会儿有条弹幕是这么评价这个现场，周杰伦唱的是《烟花易冷》，周深唱的是烟花，咋一看还挺贴切的。空灵嗓音唱出了深深子自己的风格，太深了。周深的歌声有一种魔力和画面感，闭上眼睛来听烟花易冷，深深的歌声给你无限的空间去发挥你的想象力，去探索一个故事，真的厉害。周深烟花易冷 Live 版，烟花易冷不过是刹那的绚烂，一首凄美的慢歌，一段苦苦守候的真情，空灵而大气的意境，深情唯美的带着独有的仙气飘逸。周深以其独特的嗓音、空灵悠扬的歌声、深情真挚的演绎，使得经典歌曲烟花易冷别具绅士风格。周深演唱的烟花易冷勾勒出了一个全新的国风世界，重现史诗般的沙场情仇，仙气飘飘，百听不厌，再来一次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更多精彩资讯尽在时代电影大世界，敬请关注。